弟兄姊妹平安，今天是2021年的9月10号。今天的经文是诗篇19篇，箴言19章的24到29节，雅各书第2章第17节到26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信心之死。有一段时间，以前年轻人喜欢开玩笑，就说要死掉了怎么办啊？那反应快的人就会说要死掉了就捡起来呀。那发音比较不准的双关语说要死掉了，那一样反应快的年轻人会说就埋葬啊。是的，这虽然是一个开玩笑的话，如果说我们的信心死掉了怎么办？就寸步难行了。我们以马太福音17章的经文分享到了说，我们如果能够有信心像芥菜种一样，就能够移山。当然相反的，如果信心死了，没有信心就很难做任何的表现。记得在还没有出国牧会之前，那时候大概女儿只有大概小学1年级有一次教会办活动到杉林溪去，刚好我们所住的旅馆呢办了一个消防垂降的训练活动，那住户可以免费去参加这个滑降的活动，就是从顶楼这样子滑下来，其实是一种逃生的训练。我的女儿一听到看到人家在那个屋檐旁边，她就非常兴奋，就说要报名要去参加那我们这个就上去了，报名了就上去了。但是呢，一旦她把脚伸出建筑物之外的那个刹那，她却胆怯了。其实那个是非常自然的，她全身发抖。虽然我一直在他的旁边陪伴着他，可是他却完完全全没有办法，没有信心，完全踏不出第2步来。后来当然我们就没有勉强他了后来我们搬到了美国之后，教会的青年有人就是常常去这个室内攀爬的跟女儿非常熟，也非常疼女儿，然后就开始有接触这个攀爬这个活动。最近在我的 Facebook 的分享里面呢，这位弟兄呢，他就贴了这个回顾的相片，大约是在5年前吧。我的女儿跟我们都参加了教会青年的夏令营，这个攀爬的相片从真的是岩石，他爬上去再降下来那不用说，当然他已经克服了这个害怕，他已经有了信心。那相反的来说，没有行为的信是死的。但是这个正是雅各书的中心思想了虽然雅各书的作者非常强调这个行为的表现，但是呢，我们不要误会，雅各他并没有否定信心或是说得救是出于信心这件事情，只不过是雅各他特别的强调提醒基督徒相信必须被人家看到有行为，口说无凭。在雅各书第2章的17节，雅各这样说道：同样的，信心没有行为就是死的。但是有人会说，这个人有信心，那个人有行为。我要回答，你给我看那没有行为的信心，我要用行为给你看我的信心。这个概念并不是雅各独有的，或是说整个圣经只有雅各说这个话。
在今天的经文箴言第19章24节这样的提醒：懒惰的人伸手取食，却懒得放进自己的口里。事实上，雅各说得非常清楚，只有嘴巴说相信上帝的人是没有什么用处的，因为呢，连鬼魔也相信，并且非常害怕相信上帝。19节，雅各说道：你相信上帝只有一位，那很好。鬼魔也这样相信，而且非常怕他。愚蠢的人啊，你要知道，没有行为的信心是无用的。这也难怪常常听人家说：哎呦，我还是不要动好啦，哎呦，我还是不要改变好啦，这个好像不用动就没事哈。其实因为行动呢，就需要付出，行动就需要面对改变，这是会痛苦的。行动需要去冒险，去面对困难，但是能够付出行动的人，才是真正的智慧者，才有真正的信仰生命。有句俗语说：哀莫大于心死。一个人如果心死了，完全没有动力，这是非常悲哀的事啊。虽然原来的意思是说，有一个人心里刚硬，他失去了良知，变得麻木不仁。可是，一样，这个心跟信心一样，如果你没有信心，你也就是麻木不仁了。你人家怎么样劝说你都不动。那时候的心，或是说这个人，他就失去了动力，他不动如山，完全没有行动力。这类的人在箴言告诉我们，像是骄傲的人，像是无耻之徒，像是下流之辈，像是腐败邪恶的人们。如同耶利米书49章的经文也提到了5种不同类型的人，他们那一些骄傲依靠自己的能力的人，将来都要败落，因为这些人也是没有信心的，因为他们不懂得依靠上帝。雅各书第2章又提到亚伯拉罕的信心，虽然他也曾经自以为是自作主张，但是整体他的生命而言，他却是一个谦卑顺服上帝的人。他默默地跟随上帝的脚步，他是一个非常有信心的人。雅各这样说道：我们的祖宗亚伯拉罕是怎样得以跟上帝有合宜的关系呢？是由于他把儿子以撒献在祭坛上这个行为。可见他的信心跟行为是相辅并行的。信心是借着行为而达到完全的。圣经上说，亚伯拉罕信上帝，因着他的信，上帝认他为义人。这话实现了，他被称为上帝的朋友。所以人得以跟上帝有合宜的关系，是借着行为，不仅仅借着信心。妓女拉合的情形也是一样，他得以跟上帝有合宜的关系，也是由于行为。他接待犹太人的使者，有帮助他们从另外一条路逃走。所以他正如身体没有气息的是死的，信心如果没有行为也是死的。雅各再一次强调，基督徒要与上帝有合宜的关系，正如同亚伯拉罕一样，成为一个有行动力的人，成为一个有信心的活人。